有点离谱啊！对面直接给我把汤姆禁掉了。我追风汤姆突然变成小丑，有点不适应啊。汤姆虽然版本确实还可以，但是我追风可是实打实的 T0，太不给我当回事了，必须操作。开局就赠送隐身，真的很不错。再来把药水清一清，进来绕一圈，遇到双月先给对面打出来。还好这波有变大，刚好能死追对面。给对面先绑脸上，把身上的隐身喝了，来上一个夹子。你可想救人，先破掉盾，再来跟上一刀拿下对面。佩克斯想上来，先给对面送下去，再来上一个黑屏。这对面不来我也不急，反正能刷。这鞭尸能力简直比米特还强，可惜这波没操作好，没把佩克斯拿下，搞崩了。这波也是没拦住对面双月一下来疯狂开铲，出来也是大失误，没有把米可给带走，导致这波节奏断掉。不过好在是给我追回来了，那这波就是直接给对面送上秒飞，顺便看看能不能抓一手佩克斯。出来找好位置，给上炸弹带走对面，回来送上熊猫谷的火箭，来上一个夹子。侦探救人没办法，不过无畏可是走不掉的，继续送上火箭，看看能不能抓一手佩克斯。这里冲刺空了，不过一刀还是中了，那就直接来一个火箭继续绑上，看看双月打算怎么救。身上还有盾，顺便这个火箭也来个夹子，下面那个火箭基本上就要飞了。对面也是没赶过来，意料之中。刚想着门口来个夹子，对面就给我把人救了。这拍没中，不过问题不大，先把佩克斯 W 复活给打了。对面很喜欢爬楼梯啊，那就得好好操作一下了。先来个降落伞，跟上一刀拿下对面铁血也没好，继续送上火箭，这个也没必要贪四飞，刚好跟上一刀把对面给带走，这直接放弃了。那我只能说不好意思了，这还不挂机，还要挣扎一下，先给对面弄出来，跟上冲刺拿下。这猫就是爽，想绑哪绑哪。